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威哥影视说。今天我们要来聊聊，在《鬼吹灯之龙岭迷窟》的小说里出现的恐怖大蜘蛛黑锤响的故事。黑锤响是一种恐怖的巨型蜘蛛，其通体黢黑，在它的背上有着白色的花纹图案，这个花纹就像是天然生成的人脸样子，其五官轮廓皆有，一样不多，一样不少。这张人脸型的花纹图案跟洗脸盆的大小一样，不过黑锤响的身躯要比这个人脸的花纹还要大出数倍。不仅如此，在它八条怪腿上面长满了绒毛。黑锤响在昆仑山区比较多，但是背上生有如此酷似人脸花纹的黑锤响却是极为罕见。当年胡八一在昆仑山当兵的时候，曾经有一次被军区派遣到昆仑山的一条大峡谷中进行隧道挖掘施工。后来据说有战友就在这个大峡谷区域里执行巡逻任务时离奇失踪了。随后胡八一和战友们就在这个大峡谷的深处挖到了一个巨型黑锤响的巢穴。当时在场的战士们都被惊呆了，他们从来都没有见过如此巨大的蜘蛛。幸好部队的军人训练有素，临危不乱。之后战士们一晚上用步枪和铁锹活生生地把巢穴里的三只大蜘蛛全都消灭干净了。最后胡八一和战士们就在这个蜘蛛巢的深处发现了那名失踪战士的尸体，而这具尸体已经被蛛丝裹得像木乃伊一样，其身体早就被吸成了一张枯树皮。后来听随部队一起施工的专家说起过这种蜘蛛吃人的惨状，这种黑色的巨型人面蜘蛛属于蜘蛛中的一个罕见分支，有个别名叫做黑锤响。它虽然能像普通蜘蛛一样吐丝，但是不会结网。黑锤响吐出的蜘蛛丝粘性虽大，却韧度差，不耐火。普通蜘蛛丝耐火，有弹性，耐切割，强度是钢丝的4倍，但是黑锤响不具备这些特点。它从不结网，只通过蛛丝的数量多、体内的毒素含量大来取胜。黑锤响的下颌有个毒囊，里面储存着大量毒素，一旦用蛛丝捕到猎物，它便随即注入毒素。可怕的是人体在中了这种毒素之后，只是肌肉僵硬，动弹不得，意识却仍然能够保持清醒，包括痛感也仍然存在。不过更可怕的是，黑锤响在对猎物注入麻痹毒素的同时，还会同时注入一种消化液，使猎物活活地被融化供其吸食。而此次龙岭迷窟的探险中，胡八一等人又无意间再次进入到了这种恐怖生物的巢穴。虽然历经重重的艰难险阻，最终还是有惊无险地成功逃离了迷窟。好了，这就是恐怖蜘蛛黑锤响的故事。有喜欢鬼吹灯小说的读者可以继续关注一下我的频道，同时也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点赞评论或者投个免费的硬币来支持一下我的频道。各位观众，我们下期再见。